1分钟教你25岁后必知减脂秘诀。饮食方面，主食改成全谷粗粮，每天必吃低脂肪高蛋白，多摄取黄豆类、鸡蛋、希腊优格，不能只吃菜不吃饭。每天补水体重乘40cc， 喝足够的水有助提升基础代谢。黄金喝水时间9点到20点，避免冰开水，血管收缩爱消化且容易腹胀。睡眠方面，调整枕头位置，避免太高或太低，睡满8小时做到深层睡眠，有助于修复再生细胞。运动方面，长期久坐容易水桶腰、扁平屁股，每周至少2次练好深蹲，肌力重训次数多于有氧，有助于改善臀腰比例，注重腹部和臀部。你记下来了吗？喜欢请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。